很多同学的口播视频剪得很平淡，自己都看不下去了，那是因为你不会使用音效。音效等于情绪，可以抓取用户的注意力。那么今天就分享12个口播音效，我都放到片尾了。现在我们开始音效教学。这个开篇音效呢，我就要讲话了。一般这个音效会出现关键字，说到前的时候还会有这个声响，还有移动转场、观点犀利、圈出重点、弹出标题、扎心了老铁，还有惊喜，最后就是提醒你关注我。以上音效在剪映都可以搜索关键词即可，大家自行截图。